各位憨友们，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胖叔。上一期我有和大家聊到关于单纯性鼾症和睡眠呼吸暂停的问题，今天就教大家3种方法去判断自己打呼噜到底是单纯性鼾症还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第一种方法就是去挂呼吸科或者耳鼻喉科做多导睡眠呼吸监测，来判断自己是属于哪种情况。这种情况也是最准确的，也是最直接最简单的一种方式。第二种方法就是通过录自己打鼾的声音，听呼噜声来判断。我在这里给大家演示一下2种声音的区别。我给大家演示第一种单纯性鼾症的打鼾方式，它是比较均匀的连续性的，这种就是属于单纯性鼾症，它比较均匀。第二种我给大家演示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打鼾的特点，它中间是有间断的，有很急促。比如说我现在演示，类似中间是有中断的，这一种的话就是睡眠呼吸暂停的特征。第3种方法是可以结合自己日常生活的一些细节，比如说你早上起来有没有头晕啊，比如说白天经常会不会犯困啊，比如说晚上睡觉是不是长时间张口呼吸啊，如果有这些明显的特征，就可以判断有可能是睡眠呼吸暂停。好了，胖叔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下一期会和大家聊一下怎么去解决打呼噜这个问题。希望大家能评论我的视频，我会陆续推出更多更好的优质内容。谢谢大家。